全球大视野频道开会员喽！邀请全球大视野忠实观众、前进战略高地和国际直球对决的忠实粉丝、正妹看世界的宝宝们，加入全球大视野频道会员，每月固定小额扣款赞助，支持中天继续做优质国际新闻与评论。请您到全球大视野频道首页右上方按下加入键，让我们成为全球大视野 Family 会员，有独享福利，快来加入哦！2022年啊，牵动国际哈，被说拜登最大败笔就是把中俄打成超级背靠背。所以您觉得哈，美国总统拜登是不是又是战略失策了吗？来聊天室想您的看法，接多留言以及按赞。我们来看到中俄背靠背，来看到这个重点了哈。大陆国家主席习近平呢，30号的时候跟俄罗斯总统普丁举行了视频的会晤，讨论双边关系啦，还有地区的问题。两个人在会议开始的时候，公开部分讲话的画面呢，之后就用闭门方式来进行了。根据俄罗斯的卫星通讯社报道说，普丁总统开口就邀请习主席在2023年访问莫斯科，期待习主席呢能够在春天前往莫斯科开展国事的访问。他同时也向中国人民祝贺新年快乐，并且祝愿和平繁荣。普丁也表示呢，在全球紧张局势加剧的背景之下呢，俄中关系表现出稳定性就是合作的典范。习近平主席则是回应说，大陆啊愿意跟俄罗斯加强政治的合作，成为全球性的伙伴。Усиливающейся геополитической напряженности возрастает значимость российско-китайского стратегического партнерства как стабилизирующего фактора. Наши отношения достойно выдерживают все испытания, демонстрируют зрелость и устойчивость, продолжают динамично расширяться. В наступающем году интенсивные двусторонние обмены продолжатся. Не сомневаюсь, что и мы найдем с вами возможность встретиться лично. Ждем вас, уважаемый господин председатель, дорогой друг, ждем вас весной следующего года с государственным визитом в Москву. 大师你怎么看？那个普丁总统邀约了明年春天去莫斯科访问。我是主动出击啊，就变成俄罗斯主动出击。对啊，要把中国拉到他身边啊，对不对？因为我本来我的感觉就是说，当时这个普丁在宣就是说要打乌克兰之前，他心里面他有一个底气，就是他跟中国的关系。他想，即使西方对他好全面性的这种好封锁哈或者制裁的话，他还有一个中国这个朋友在，而且跟中国这个朋友哈，基本上是山水相连的，中国跟俄罗斯有4000公里的边界，对啊，那这个边界那要互通有无太方便了，对不对？高度互补啊，高度互补。那而且中国大陆跟俄罗斯之间的经济合作关系哈，那可以开发的项目非常的大，而且即使如果俄罗斯真的经济出现问题的话，1.7兆的一个经济体。那么后面有一个23兆的一个经济体啊，在后面支撑它啊，它何惧之有啊，何惧之有啊，所以它这个底气是它可以站出来，它知道这场战争乌克兰的最后，即使是整个西方国家一起啊千夫所指对它的话，我觉得它还是有底气，就是因为它有一个中国这个朋友。那当然这场战争打到目前，我觉得中国大陆虽然在军事上还有在很多这场战争的看法上跟俄罗斯并没有办法完全同步的，军事上是完全没有给俄罗斯直接的军事援助，没错，你看他还得去找这个伊朗去买这个无人机，中国无人机可是更强啊，更强的，中国没有给他这方面援助啊。那当然是考量中国大陆对这场战争的性质，中国有中国的看法。中国也不能说因为我跟你很好，然后又丧失谈或把自己的原则放弃嘛。没错，对。那另外一方面，中国跟乌克兰也是一个非常友好的关系、啊。对啊，其实呢，驻俄罗斯的那个中国大陆驻欧的大使就是说，俄罗斯跟乌克兰都是好朋友啊，都是好朋友，对啊、一点没错、啊，一点没错啊。乌克兰有数千名这个科学家在中国工作啊，对不对？那瓦良格号也是跟乌克兰买的，对，当年、对不对？所以我觉得中国大陆不可能为了俄罗斯哈完全放弃他过去既有的整个的立场，还有跟他乌克兰的关系完全弃之不顾是不可能的。可是，在经济上来讲的话，那么事实上
很多贸易的量都在大量的增加了，这个也是一个事实了。那当然俄罗斯本身也撑得住，经济上也撑得住，可这场战争如果旷日费时变成一个持久拉锯战的话，那需要有一个比较大的一个结构性的转变的时候，那么普丁唯一能求助的现在也只有习近平了。所以你看普丁这个电话是他要求的，第二邀请他提出来的，那么这个闭门会谈什么，我想一定重点还是在俄乌战争了。那么普丁当然是希望中国习近平给他一些更具体的援助，当然实际项目我们不知道。那问题就是说以中国本身的立场来讲的话，能做到多少的话，这就不是那么容易可以衡量出来的。因为中国大陆今天不是只有俄罗斯一个朋友，中国大陆也把乌克兰作为朋友，也把欧盟当作朋友。对呀，对不对？那在这个问在俄乌战争中，对于俄罗斯的做法，还要考虑到整个欧洲国家的这个立场。那么中国大陆可以不计美国的立场，可是呢，中国大陆也不愿意让美国找到任何借口来对中国大陆进行全面性的污蔑，对。那所以我觉得中国大陆考量不是只有俄罗斯一个问题，考量的还有乌克兰，还有欧洲，还有这个，还有美国，都必须要考量，因为任何国家必须考量自己的这个利益，必须要全方位的考量。不过我觉得以今天中国大陆跟俄罗斯的互信跟这些相互的互补性的关系我是觉得中国大陆还是会在尽可能的范围之内那么去顾及跟俄罗斯关系的重要性给予普丁的要求可以尽可能给予回应，能做得到应该是会去做的。那不过到底谈了些什么大家都很关切，这个媒体报道的很少的，很少，不晓得明天会不会更多。哎，现在看的我们都是看到俄罗斯方面的，那我们看看这最近会不会有大陆方面的讲法，我们就好更进一步的来研判。没错，到底这一场会谈呢，谈了些什么，有些什么具体的突破？是好，不管怎么样俄乌局势是牵动全世界了那尤其呢，习近平其实呢在跟普丁总统会晤的时候或谈话的时候，其实也会去针对俄乌的问题来谈话。比如说之前的时候，梅德韦杰夫访问中国大陆的时候，中国大陆立场就很明确嘛，是非曲直，有自己的想法，但是重点是劝和促谈。不是一直呢拱火交友嘛那所以中国大陆呢被讲说呢不只是国际上呢越来越有话语权大家也希望他扮演和事佬之外，经济这一块也被说2023年中国大陆成了全世界经济的一个动能，全世界经济要看中国大陆发展成怎么样比如说在2023年很多国家都下行的，但是呢来看看几个数字呢中国大陆的社科院说看好明年的经济 GDP 成长5.1%，世界银行呢说中国大陆今年是2.7%，明年是4.3%。好，野村投信说中国大陆2023年大概会有4.8%，就是接近5%左右。摩根斯坦利说呢是5.4%，高盛也说2023年会从4.5%上调到5.2%。好，这都是一个蛮看好的一个数字。这个应该大家看法都相同了，就是 average 大概都是5%左右。对，5%左右，这个是不是中国大陆自己的估算，大概国际重要的这些经济信评的机构都这样讲嘛，对不对？所以看起来中国大陆明年经济必好，而且中国大陆解封比大家预期起码早到2到3个月，全面解封，而且解得非常彻底，非常快。是啊，这个展现了很大的魄力啦。那1月8号以后，大陆边界就解封了。现在是内部解封，现在叫边界都解封了。那这个第一个报复性的消费会非常恐怖。现在听说中国大陆买这个到国外旅游的机票，那简直是非最夯的一件事情啊。那么其他，我觉得就是说，如果说这个整个的。在未来的这个疫情到达一个高峰以后形成群体免疫以后我觉得很多服务业，境内的服务业会慢慢恢复，那么整个的经济就会恢复一个活力。那么过去虽然中国大陆3年的封控，可是中国大陆的生产线这些并没有受到很大的影响那么你就可以看中国大陆外销的数据来看，你就觉得很多，我觉得是在这个期间外国的这个怎么讲，媒体过度的这种渲染性的报道。那你看中国大陆不管跟这个任何区域，跟东协增长了14.5%嘛，对不对？它这个你看
整个总贸易增加14%，欧盟增长了7%。OK， 对不对？美国也照样增长啊，美国也增长，也增长4.8%。所以如果中国大陆的整个经济会因为风控受到很严重影响，光是看这个贸易的数字，你就觉得它是有问题的嘛，对不对？所以中国大陆今年4个季，第四季还没有出来，没错，前三季基本都还是正的，好像是1.9、1.2吧。第四季是比第三季最第二季最差，因为上海啊，上海封控，几乎是负的。对，那么第三季很快就回来了，第四季也更回来的更多，所以今年准后加起来，你看野村讲是今年就有2.8了。对啊，那所以中国今年即使在封控情况之下，中国经济整个的运作受的影响有，可是并没有像很多国家很惨，很多国家欧洲啊，对，那非常惨。那明年的话，基本上这个解封，那整个的经济完全怎么讲？叫这个哈，叫经济学 fully employed， 全面就业，全面就业，全面恢复正常的话，那个动力就很强了。对呀、啊，那么4.8、5.4、5.2、4.3。这个都是很高的数字，那相对美国是0.5，美国 Fed 是 Fed 自己说的 ，Fed 自己说，本来它还是1.2嘛，它自己降了0.7嘛，对不对 ？Fed 自己讲的。那欧洲的话都是零到负一之间啊，所以我们如果这样说，明年世界经济的成长，那火车头是靠中国大陆的话，那绝对不是一个 不是一个过于激烈的想法。因为中国大陆的经济体是23兆嘛，那么17.7，我讲说17.7，23是美国了，那美国的基本上是停在那边，17.7有4.5的这个成长率，它不是世界成长的火车头嘛，而且过去几十年中国大陆已经一直是世界经济成长的哈。大概的35%吧，35%左右的份额。那个有一个数字说，中国大陆啊占那个经济的引擎是35%左右。G7 整个加强是23%左右而已。因为 G7 本身它是一个成熟经济体，它的成长空间本来就小了。那今年来看，这个差距又是比这过去，对不对 ？G7 跟中国的经济的成长比例哈，差距更大。所以那中国今年可能2023看起来在全世界经济的成长占的比例可能会超过35%啊。OK。所以我觉得就是说，我觉得这个明年经济世界经济看中国，我觉得这个是正常的，已经很正常了。对，的确啊。我觉得台湾很幸运啊。台湾跟中国大陆的经济有这么高比重的互赖性啊。你如果40%，你外销40%是靠美国的话，你明年就喝西北风。对，你如果说明年你跟欧洲是你外销市场40%的话，那你明年你就准备好，那加好这个就好，就是说准备缩紧裤带。对，可是还好你明年你的43%的外销是到中国大陆市场，中国大陆有5%的成长率。对，你说台湾不是运气，台湾不是很沾光吗？可是蔡英文他们都说是因为中国大陆需要台湾啊，都是这样讲。对啊，但是呢，来看看哈，刚刚大使有特别说哈，中国大陆即便在最惨的一个状况之下呢，都还有维持正的一个增长。但是美国当年就是今年就一直唱衰啊，说哎呀，中国大陆动态清零啊，害惨了全世界啦。那现在解封啦，又开始唱衰中国大陆，说哎，你解封解太快了吧怎么把病毒散布到全世界了但是来看看哈，很多国家是很正面来看待的哦。南华早报有特别说，中国大陆复苏跟疫情防控优化会成为2023年成为投资者值得铭记的一年。大陆之外呢，来看到泰国的财长来看到他也说，泰国明年经济增长渴望达到3.8%，当然就是因为中国大陆的旅游这些旅客来到了泰国嘛。好，欧盟也说没有必要强制要求来自中国大陆的旅客接受检验筛检啦，因为都是欧米狂啊。好，但欧洲不是也是吗？法国也说呢，没有必要针对中国大陆实施边境的管控管制。雪梨立场也来了，雪梨先去晨报说，澳洲一定不要对中国大陆新冠疫情过度反应，中国大陆早就优化调整了防疫的措施。对，其实这些国家都很期盼中国的观光客。对啊，中国观光客过去几年都是上亿人，大买特买，而且买爆，而且消费力是最强的。对啊，对，
像这个法国、泰国啊，他们这些观光客对于他经济来讲是非常重要的一环啊，对，非常重要的一环，他很多行业都靠这个观光客的。那另外观光客的采购能力也是对他经济很重要的一个一支了，尤其是陆客啊，陆客，中国大陆的这个采购能力，这些陆客消费力是有名的。那因为中国大陆的观光客没有去，这些国家真的度小月了很久。那现在终于大陆开放，他们当然很欢迎啊，对，尤其像法国以前巴黎的这些中国大陆的观光客进这些名牌店买东西都是。见了就收的这种采购的这种大手笔啊，我想法国的这些名牌店啊，大概都准备好。好好大赚一笔吧。对啊，大赚一笔。另外还有一个趋势，被说美国的盟友纷纷的务实对话。大使您怎么看澳洲？澳洲又有官员要访问中国大陆喽。来看到这一位澳洲的贸易部长法瑞尔，他说明年2月要访问中国大陆，要透过呢商讨，还说不要用 WTO 仲裁的方式，也就是说因为中国大陆跟澳洲有一些经贸的往来，之前的时候澳洲是告上 WTO 仲裁了，但是他现在说我们要通过协商了沟通了，不要用告的方式，我们呢好好谈嘛，然后也说这个澳洲愿意撤回 WTO 对于中国大陆提出的两项诉讼等等的，然后也说未来你这样做法的话，大家双边互通有无嘛，也可以向 CPTPP 的国家发出一个很强的讯号，就大家都可以好好的搁置争议嘛。那他也说希望跟中国大陆谈价值200亿美元左右的澳洲商品的关税啊，大家都可以坐下来谈。对，因为事实上澳洲原来反华那个政府就是 Morrison 的政府，他所以下台跟他过度反华造成澳洲重要产业受到重大利益损失是有关系的。所以今天艾班尼斯能够在大选中获得澳洲选民的支持，很有一部分就是说对他赶快改善跟中国大陆的关系是有极高的期盼，所以他是有时间压力的。那他一上台以后也就主动的很积极跟中国大陆来谋求关系的改善。你看澳洲事实上现在对于中国大陆的敌意那比 Morrison 政府已经低太多了。对啊，澳洲当时是第一个进华为的，全世界第一个进华为的。第二个，这个新冠肺炎澳洲是带头要做溯源调查的，对中国非常不友善。那个时候澳洲的第一大贸易伙伴是中国大陆，而且澳洲过去跟中国大陆关系是非常密切友好的。那中国大陆会觉得这个一个好朋友怎么突然变脸了，模范生变成什么？变成那个放牛班的了，开始变成那个劣质生了，没有理由嘛。那所以前一阵子这个习近平在跟这个艾班尼斯在应该是 APEC 场合见面的时候，他是说中澳两国传统关系对不对？说穿了就无怨无仇啊，对啊，无怨无仇啊，没有什么仇恨啊。另外经济上高度互补啊。是不应该产生这些目前这种状况的，话就已经就点明了中国大陆看这个问题的一个。那现在的话，既然澳洲有心解决这个问题的话，你说大麦的问题，这个葡萄酒的问题，龙虾的问题，对中国来讲的话，中国大陆当然欢迎了。可是问题，你要把你当时对中国大陆不友善的。